1961年9月，毛泽东告诉英国前陆军元帅，第二次世界大战中著名的军事指挥官蒙哥马利，我现在只有一个5年计划，到73岁去见上帝。本文摘自我的情报与外交生涯，作者熊向辉，中共党史出版社出版。1961年9月23日中午，蒙哥马利在李达上将等陪同下，从北京坐专机抵达武汉，住在汉口胜利饭店。晚上6时半，毛主席在东湖会见他，并共进晚餐。蒙哥马利赠送毛主席和35排香烟，提出许多问题，其中包括1949年建国时毛主席主要考虑的是哪些头痛的问题，现在考虑的又是哪些问题，对解放12年以后的中国怎样看，枪杆子里面出政权现在是否还适用，社会主义和共产主义有时要区别，对他提出的3原则有时要意见。毛主席逐一回答，谈到9时30分，蒙哥马利说，今天谈话使我学到很多东西，我想主席一定很忙，还有别的事情要做，我能不能明晚再来谈谈？毛主席说，明晚我到别处去了，谈话就此结束，互相道别。尽管谈话中彼此问过年龄，这年毛主席68岁，蒙哥马利74岁，但蒙哥马利并没有问毛主席的继承人是谁，我向周总理和毛主席汇报时所做的揣测是完全错了。没有料到24日凌晨5时左右，普寿昌通知说，主席改变了计划，决定当天下午再同蒙哥马利谈一次，并共进午餐，这时蒙哥马利喜出望外。这次追加的谈话是从下午20:30开始的，寒暄几句后，毛主席就说，元帅是特别人物，相信能活到100岁再去见上帝，我不能，我现在只有一个5年计划，到73岁去见上帝，我的上帝是马克思，他也许要找我。蒙哥马利说，马克思可以等一等，这里更需要你。